Hello， 大家好，我是不老眼子不讲故事不玩套路的二手车拿手，也是号称武汉法系专业户，卖了几百台标致408的那位二手车贩子，今天的出来还是搞标致408。你看看这台408有点意思啊 ，TT 408，连车牌都是408，估计这个车牌和我有缘分，可惜它不能过户啊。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车的一个车标是在中间这么一个造型的车呢，它应该就是11款左右才是这么一个标志13款之后了呢，它是在这上面我们来再看一下旁边2.0的咱这个呢，它是个手动挡其实这种老车估计大家看的兴趣真没有。但是呢，这个车我还拿出来拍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12年的车只跑了24800多公里12年的车你想想看，生产队的驴12年在那里转磨磨，它得不止2万多公里吧？你买个轮椅12年都不止跑2万多公里吗？这个车就是2万多公里。来给大家进来看一下，一点点磨损都没有包括这个挡把，经常那种玩老车的看得出来，这种挡把是不是2万多公里的挡把？不过呢，还是有一点弊端，就是这个顶棚也塌了这个和多少公里没什么关系，主要还是因为时间太长了之后它自然的一个老化有的人说它是用了这个环保胶水所以呢它会容易脱落，环不环保不知道反正这时间长了，这个脱了之后确实很难看这么一个年纪的车了咱们也不要求它是原版原漆，但是呢，肉眼可见这个前盖做过油漆的，然后这边看上去都还行，后盖这里尾灯是破的这个叶子板也是挤了一下。还好吧，一个顶棚，一个机盖，一个后盖，一个叶子板。看一下这2万公里的发动机就这么一身浮灰这个发动机呢和标致508C5 2.0的呢其实都是一样技术呢相对来说比较老旧的，虽然说油耗高一点，但是它是个手动，你不要那么猛踩的话，也能开出个6、7个油耗前面应该还是有点那么一点小问题你看这个灯13年换了这个灯的标有，但是看不到日期。然后这里的这个灯脚也断了这么一个车，按照以往的经验呢，就是去报废。但是2万多公里你去报废，是不是觉得舍不得了？车主也舍不得，我也觉得蛮可惜的。如果按照一个正常的价格收它，正常是多少呢？你看一个顶棚500，1、2、3、4、5个面，投资就要1500了。还是和车主沟通一下吧。车子意思就是放家里放着的是吧？对，停车费比油钱还贵一些，我1年油钱500。您这也是相当于是1年1箱油，这后面都是给下一任车主准备的，不打算卖的，然后准备整的。准备整的，后来不准备整了，就不想整了。都给人送人300。先把它车试一下，我那东西买400多块钱。便宜了别人，还是4000块钱卖这里。但是呢，我们实际上付款是4300块钱，收下这台不到25000公里的408以前的行情来说这种车直接拿去报废我是真的舍不得舍不得，并且呢，之前车主那时候说的外观也是有点惨不忍睹但是我目前来看呢，我觉得还行所以说这个车我肯定是以高于报废价拿回去的。整不整其实都好说我们如果说要是整外观整这个顶棚的话，那这个车的成本肯定要到个接近6000块钱了卖的话也肯定也是卖几千块钱的东西不过呢2万多公里我相信呢还是肯定有人稀罕这个公里数的，兄弟们你们说是不是好，车到手，这个要大整才能够开卖。